一句话能得王大人起身言，莫乱猜我忠良之心。子养家同病马，身兼重任。为社稷承德起忠烈一门，衡量邦发展表，边关军情，养家将情长缨，慷慨之人，忠儿郎，气奋勇。冲锋陷阵，老林公持金刀，勇冠三军。父子们忠心赤胆为国效力，金沙滩拼死战，鬼气神经。忠儿郎壮志未酬，疆场饮恨洒碧血染黄沙。豪气长存，两狼山，北辽兵层层围困李陵北，彭思我的父君，哪一阵不伤我养家将？哪一阵不死我父子兵？可叹我三代男儿尚忘情，唯有那宗保一条根到日今。宗保三官又丧命，赤裸得满门孤儿寡母，冷冷清清，历尽沧桑，我也未曾灰心养家报仇。报不清大人，哪一阵不畏江山，不畏黎民？山高石陷，不废人哪顾得征鞍万里，冷冽冰霜，不发凝霜，养家将士报三军。举天险，坚守不瓦战，妄想我粮草断进退两难。这一旁飞龙山，山高石险千里远，倘若是勇战到闯虎口，骑兵按下飞龙山，我里外夹攻，岂不是一举？